大家好，我是大为。最近咳嗽的人啊特别的多，这个能理解啊。冬天到了嘛，各种各样的一些小病小毒啊就开始出来作祟了。那有很多朋友啊，他这个一下子过去了以后呢，这咳嗽啊一直持续的，甚至半个月，甚至2、3个月的都有啊。那有很多朋友不仅是自己炖梨子吃，然后呢自己看着各种各样的方法，但是最终啊得不到一个满意的结果。所以今天呢，咱们就着我们的一个喉咙啊，给大家讲一些小方法。咱们所有家人朋友们啊，记住了，如果你的咳嗽啊经常咳，总是感觉这个里面啊嗓子里面发痒，有一些东西啊想出它出不来，怎么办？你记住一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叫做天突。天突这个地方非常的重要，咱们的天突在哪里呢？你看，我把这扣子解开给大家看一下啊，脖子往上扬起来，从上往下走，中间